各位同学，我们来看这一张考卷的最后一题哦。OK， 那你愿不愿意想说，我背正摄影背这么久，怎么可能考试都没有考？好，我跟你讲，最后一题终于考了。我跟你讲，基本上这一次月考，你正摄影公式一定要背。好，基本上原则上这一次考试就是一个公式一个题目，一个公式一个题目。那正摄影是一定会考的啦。好，所以你不用担心了，这次一定要背哦，一定要背一下哦。OK， 好，来，那我们来看一下 U 向量在12342在 L2 上的正摄影。OK， 好，来，那这一题呢，你先想一下哦，这一条直线叫做 L2。那请注意哦，我们现在所看到的这个向量，跟它垂直的向量叫法向量叫做3跟负1，这个法向量叫3跟负1。可是我们不要法向量啊，因为我们要的是它在 L2 上的正摄影，所以我们要算的是在 L2 上这个向量。好，那老师教一个口诀哦，跟它垂直的向量要怎么找？跟它垂直的向量怎么找 ？OK， 因为要垂直嘛，所以内积会等于0，所以我都会这样记 ：A、B 对调，变个号，变一个就好了。A、B 对调嘛，所以你看到这个我就写个 V 好了。A、B 对调。应该是负1，然后3嘛，然后变个号，那我们变个号啊，原本是负号，我就不要负号就好啦。哦，就是变成13。哦，所以各位你们注意到这个向量3跟负3这样加起来刚好是0，所以是垂直哦。所以题目有一个向量叫42哦，随便画一下，可能在这里。哦，这个 U 叫做42。好，那题目瞬间就会变成是这样子哦 ，U 向量在V 向量上正摄影，所以正摄影算出来是向量哦，所以各位来公式背出来。我跟你讲，这次考试拜托公式请务必要背。来 ，U 在 V 上，所以谁在下面啊 ？V 在下面哦 ，V 在下面，好 ，V 在下面，好，楼上就是 U 逗 V 一定的。好了，因为正摄影，所以这边多一个平方。那记得你就这样想就对了，因为这边多一个平方，要把这个平方消掉，这边多乘一个 V 哦，当然不能消啦哦，一个是向量，一个长度，当然是不能消。好，你只要把数据带入，就可以得到的一离的分数了哦。来带进去，非常简单的一题目哦，来带进去 ，U 是42，然后你的 V 叫13，然后长度叫做根号1平加3平，然后根号跟平方消掉，这个叫13哦。好，那心算一下，答案就出来了，是多少？4加6是10，9加1，也是10哦。好，所以答案是13哦，答案刚好是13。OK， 好，答案刚好是13哦。好，那第二小题，好，第二小题要问夹角哦 ，L1 与 L2 夹角，哦，要问它的 tangent 西塔。OK， 不管问 tangent 还是 sin、cos 都一样，一律从 cos 开始做。好，那我喜欢啊，我说我们喜欢用，我跟你讲，因为你看哦，现在 L1 这是参数式，这个是方向向量，负2跟3是方向向量，然后楼下这个叫做3负1是法向量。那我跟大家讲，你要嘛就全部都法向量，你要嘛就全部都方向向量，你不要一个法向量一个方向向量，那是不行的，就两种向量而已，不要搞混啊。垂直的叫法向量，同样方向的叫做方向向量。所以我跟你讲，你要么就同时都把它变成方程式啊，要么就是全部都变参数式嘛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干脆把它变成一般的方程式好了。OK， 那我们把 t 消掉哦，所以 L1 会变多少？来 L1， 我直接讲了，这边乘3倍哦，这边乘2倍，把 t 消掉哦。这对你们来讲应该很简单哦。来 3x 加 2y 会等于9加2哦，9加2哦11。所以它的法向量 n1 叫做3、2。好，那 L2 叫做 3x 减 y 加1等于0，这个 n2 叫做3负1。这样子。好，所以我们现在可以带我们要算的公式哦 ，cos 西塔。哦，它会两条线会等于正负 n1 dot n2。n1 的长度 ，n2 的长度哦，来带进去就可以了，带进去哦，带进去之后，到这边叫正负的3负1，这长度9加4是根号13，乘上9加1，哦，根号10，所以算出来这答案叫做正负的多少
130分之9减2，9减2多少？7呀。好，那因为题目不是要问题目不是要问cosine， 题目是要问 tangent 哦。好，来，那我们就画一下画一下。他要问锐角啦，他要问锐角所以我们就取正的就可以了锐角跟130是斜边这大家应该三角函数都很熟这是7。好，经过毕氏定理来130减49就是8181开根号是981开根号是9，所以所以答案81开根号是多少？N1 N2 9减2是7，对，81是9所以各位，我们从这边可以知道 tangent θ tangent θ叫做7分之97分之9就这样所以夹角一律从 cosine 开始下手就可以了，就不用多背公式了。OK 考试加油这次考不会很难所以大家努力一点，应该可以考很好